现在的我可真是可爱呢。素颜的我依然就是一个男人，为什么别人素颜的时候可以又清纯又好看，我素颜的时候就这么像一个男人，老天不公啊。今天我们这个妆的重点呢，其实是在我们的眼妆部分、腮红部分还有我们的口红部分，所以我们底妆部分就可以古娜娜黑暗之神呼呼啦呼来个底妆。你说说你说说，人啊就是差这么一个底妆，就是差这么一副皮囊。然后呢我们要画一个直一点的少女一点的眉毛，眉笔的颜色可以选择稍微淡一点，可爱吗？减龄吗？是不是一下就回到了娘胎了呢？今天眼妆部分呢用的都是 MAC 的单品， MAC 的彩妆相对来说还是非常专业的。首先用到的是 MAC 焦点小眼影，色号 Room，它是一个哑光的胡萝卜色，显色度极其优秀，色彩饱和度也非常好，可以画出你想要的那种局部垃圾的所谓适合夏天的颜色。我们可以先用它在眼皮打底，从睫毛根部往上慢慢晕染，下眼影的地方也要画到边缘，再用一个干净的眼影刷晕染一下。今天的眼影晕染呢还要带到颧骨部分，你也可以说它是个腮红吧。感觉自己像个虾，你们平时出去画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下手的那个力度。接下来用的呢是一个美上天的珠光金龟子色，色号 I like to watch， 它是一个珠光色，但是它的压盘非常之紧实，你完全不用担心飞粉之类的问题，根本不存在。淡一点涂在我们眼皮中间的位置，用一个稍微软一点的眼线胶笔深画一下内眼线，在眼尾的地方就顺着这个内眼线给它稍微拉长一点。MAC 的这个赠品睫毛膏是真的好用，真的非常好用，它刷出来之后一点都不会黏住，而且根根分明，可惜了是个赠品。这个怎么画都不会出苍蝇腿，太棒了。 MAC 透明胭脂，色号 Peaches， 非常细腻的哑光质地，显色温柔，手残也画不残的颜色。我们要把它画在我们笑的时候苹果肌堆起来的这个地方，可以和刚刚这个橘色的这个太阳穴眼影连在一起，这个就是为了提气色。像那个鼻头的位置也可以稍微带一点，修容的话主要是修鼻侧影。这个是 MAC 的生姜高光，色号 Dark Green， 它是一个非常自然的香槟色，这个高光颜色就非常不挑剔，夸它的人真的太多了，总之就是一个字，好用。看着这个高光的质地，口红用到的是 MAC 哑光唇膏，色号 Tropic Tonic，这是一个奶橘奶橘的颜色，哑光质地，亮度一级，显色度一级，质感一级，画完之后一级，然后一个浑身散发雌性激素的我就又出现了。大爷别走啊，大爷常来啊。